还记得10几年前《爸爸去哪儿》里那个墩墩实实的小石头吗？7月29日，郭涛的儿子石头自己发了一段海边健身视频。视频里他身高1.85米，没穿上衣，8块腹肌清晰分明，肱二头肌、背肌线条都很漂亮，完全是教科书级别的健美身材。他做引体向上的时候，浑身肌肉紧绷，流畅的线条感好看到让人根本挪不开眼。一开始好多网友都没认出来这是谁，光看身材还以为是哪个新冒出来的网帅，好多人心动到连搭讪的话都琢磨好了。结果石头一转头露了脸，网友们一下子都停住不敢动了。热评第一，有条留言特别有意思，说石头下次先发脸再发身材，阿姨们都怕一不小心说错话闹乌龙。还有玩梗的网友直接在评论区问石头能不能接受奶孙恋。当然最多人感慨的还是石头的变化太大了。当年录节目的时候，石头就是一个胖乎乎敦实的小男孩，谁也没看出来他长大会这么帅。现在的他不仅身高腿长，身材练得这么好，连脸都长开了，特别舒展好看，完全就是成熟型男的范儿。不少人都说他现在的颜值比郭涛年轻时候还要能打，直接进娱乐圈发展都完全没问题。